大雨，还有激光。哦，快看不见地面了。现在晚上11点半，终于到洛阳了。你那个是什么来着？烩馍。烩馍。河南烩馍，这是河南的特色。我突然觉得板筋比羊肉串好吃了。就是啊，板筋有嚼劲，有厚度。你敢再说一遍？你开车这么久就是为了吃一碗面几根羊肉串，然后吃完了就说：“哎呀，也没有那么想吃。”值啊，值啊！之前值啊。吃完了就觉得也就那样吧，吃不到的时候连夜开车过来。吃完了就觉得，其实在哪里吃都一样。我就吃羊肉汤啊。立即收款11元。我就吃羊肉汤好了。哦，它是配饼的是吧？是吧？它是汤，然后送一块饼吃是吧？还真的是有大块羊肉。它这个是喝汤送面，送饼哦。对啊。本来应该是泡饼。就泡在里面是吧？你看，这是北方爷们吃的，太阔气了，一大口。肉夹馍擀面皮，我看的。而且夜市主要的不是洛阳的东西，是外地的吃。那什么擀面皮不是吗？那还有那个固县肉盒不是吗？那是固县的。炒河粉是哪的？陕西不是炒河粉。广东的。古法馅饼呢？哦，这里都是吃的呢。不过这些都是别的地方的小吃文化。哇，这里面全都是，但是不像那家就是他那里的哦。它这不是洛阳特色。烤面筋、凉皮粉、蒙古牛肚，那就是江湖美食，这是。好，说一下洛阳的物价。物价，洛阳物价挺便宜的，但是你也没什么好买的。这个房间才109，是吧？对。 109，厉不厉害？我觉得挺便宜的，而且住着还不错。这个酒店城市便捷，109哦。在广东的话，在广东这都得算30便宜的。在广东这种不200-300块钱根本住不到啊。你就是说我们昨天衡阳那里啊，衡东那个都这个小多了。那还200。维也纳那个啊。维也纳210多，而且还有味道。
毕竟我们来了3次，龙门石窟都没去。马寺也没去。好吧，下次就龙门石窟吧。